这个视频就是骗人的，他们用的是新鲜的玉米秸秆，这种草料呢非常的鲜嫩，简单粉碎以后呢就特别的细腻，用来养猪养殖鸡鸭鹅确实是不错的饲料。但是老哥们一定要警惕啊！你想想，咱们家这种轻玉米秸秆才能有几天？咱养殖户在网上花钱买设备，有顾虑那肯定是正常的。我花那么大的价钱买你一台大型的牧草超细粉碎机，结果到家了你跟我说只能加工新鲜的玉米秸秆或者新鲜的牧草。这半干的干的玉米秸秆根本加工不了，这不是坑人吗？这种轻秸秆一年才有几天呢？所以今天呢，我们专门到地里边砍了一些这种类似于半干的玉米秸秆，这个叶子都已经蔫了或者干了。如果这种草料也能加工的话，那养殖户一年能节省不少的饲料成本。这台设备带有链条输送带，用起来真的是非常的方便。您看一下，这是在地里边收割的半干的玉米秸秆，超细粉碎的效果。这个根茎部分、叶子部分纤维完全都打碎了。您仔细看一下，看一下里边含水量还有没有了？还是有一些。您觉得像这种草料，咱们再用来搞养殖的话，能不能养猪、养鸡、鸭鹅？或者说其他养殖户还想测试什么原料，评论区呢也可以直接留言。